好，基本上我跟刚刚试的没办法成功，就是另外一种飞，人家推测的啦，就是直接把那个模拟位置关掉，然后直接设定好位置，按确定去连接这个，没办法。好，那没关系，那我就还是一样照原本的飞的方法，对，因为这个是真要成功就一定是成功的。所以现在的重点就是按确定以后，这在搜寻这个出来以后，模拟位置跳回来，这一定没有，因为刚刚有出现个定位，有没有？这一定是不成功的，所以绝对没有。所以你就是按下去，玩家这时候讲他按，然后位置靠要港务机关，好，没办法啊，先把它关掉。因为开飞机以后会非常的累个。因为这样修到内部的东西，好，这样子可能会作弊，好像又没有，作弊，你看没错，因为太快，所以呢，就是现在就是决定玩家马上切换模拟，再跳回来，又慢了，这个基本上这个只是一种机械式动作，只要熟练了就都还好，只是因为手机开始有点慢，所以有点怪异。对，你看哦，好，再来试一次。好，它会作弊，对，因为我没关。然后模拟位置，好，玩家马上模拟回来，靠，太久，好。基本上要飞机之前，我都是会先重开机的对，因为真的有些时候，你看有没有？就像我说的，就是成功就一定是成功，对，就不会有什么。反正就是记得，就是进去飞完以后，进去一定要把这关掉，不然你一直飞，真的很烦。